中国的老年人口比例正在增长，同时都变得更加富裕，医疗健康和养老的需求显著上升，医疗健康资源将面临重大挑战。中国平安升级公司战略，积极应对市场的新需求，结合保险和医疗健康服务，我们正建立管理式医疗模式，联系保险公司、医院、医生和医疗服务机构，为客户提供一站式服务，覆盖中国消费者金融、医疗健康和养老需求。在我们的保险加健康管理模式中，我们的服务覆盖了一系列应用场景，包括家庭医生、健康评估、激励计划等等。让我们来了解一下真实个案。我叫黄云英，现在是创业人士，平时工作非常的忙，家里还有两个孩子。平时家人有什么不舒服的时候，我会选择平安线上问诊服务，这样省时省力，而且也不会挤兑到这个医疗的资源，而且可以减少一些在小病上面的医疗开支。平安特色的体检服务能够根据个人的不同的情况进行私人定制，这里的环境非常的舒适，服务也很周到，设备也很精良，在这里体检我很放心。我叫黄伟强，今年28，现在在深圳的一家大厂上班，平时喜欢打打篮球，经常也会受伤，朋友就给我介绍了平安真享乱的私人教练的服务，因为他能给我提供一些康复训练的指导，我觉得用了私人教练服务之后，我体能更好了，整个身体会更 fit 一点。我还用了一个私人营养师，因为他能给我一些就是健康饮食方面的指导，平台每天会提醒我去做运动，让我整个的生活方式会变得更好，然后整个的精神状态也变得更加的积极一点。越来越多中国消费者需要高质和定制化的服务，平安始终坚持以客户为中心，提升客户黏度，不断提供优质的服务和产品。依托平安的医疗健康生态圈，我们已经做好充分的准备，提供悭钱、悭力、悭时间的服务，提升客户的生活品质。